燕子，回来了。哎，燕子，你今天怎么回来那么早啊？哪里早了？我最近老是加班，今天没有加班，然后正常下班呀。哦，这不时间还早吗？真忙，要不然这样吧，你再去找个兼职吧。啊？燕子，还让我去找兼职啊？是啊，你说你每天那么早下班回来不是也没事吗？你刚好再找一份工作，还能多挣一些钱，现在还年轻呢，趁年轻多奋斗一些。不是，燕子，这我现在这份工作也挺好的，这一个月也有10000多块钱工资，够我们花的呀，干嘛还要找兼职啊？我刚才不是说了吗，现在还年轻，多奋斗一些。你现在不奋斗，以后老了你再奋斗，谁要你啊？我知道，但是咱们现在生活不是挺好的吗？又不缺钱，干嘛这么拼啊？你怎么那么没有上进心呢？你想想看，现在这些钱也就够咱们两个人花的，将来以后有了孩子，这开销不是更大吗？你现在不努力，将来你的孩子就要努力。哦，你是这样想的呀？是啊。我还以为咱们家缺钱呢。哎，那个燕子，这你变了啊，之前咱俩在一块的时候，你可是那种视金钱如粪土的人啊。这人啊总会变的，这以前啊不当家不知道柴米贵，这结了婚以后才知道这处处都需要用钱，我要是再抱着以前的思想，这日子怎么过下去啊？那行，那我听你的，等我下班之后我再去找个兼职干。哎，行。那个，我给你做好饭了，我现在去给你盛出来啊。哦，那行，只要燕子高兴，为这个家多付出点也没什么。这今天啊，兼职店的老板他们家有事没有开门，正好这时间还早，回家给燕子一个惊喜，给她做顿好吃的。林燕子，欠我没带钱，什么时候给呀？你们再给我几天时间。这话你都说了多少遍了？你看我老公每个月发工资，还有加班费、兼职费，我都一分不少的全部给了你们。我现在一时半会儿上哪弄那么多钱去啊？那才多少钱呀？不就是10000多吗？照这样下去，你猴年马月能还完呀？这当初借钱的时候你也说了会尽快还给我们的，这都过了多少时间了？还分期？我知道这件事是我做的不对，可是我现在实在没有那么多钱。如果我有那么多钱，我也不会欠你们那么多钱不还了。这样吧，你就答应我，我这分期还给你们，哪怕利息出高一些呢。你行了吧，本钱还还不上呢，还利息呢。我告诉你啊，这个钱尽快还了，不然的话到时候我们把你房子卖了你也不能说什么。别呀，你看你就算每个月来找我拿10000多块钱，这慢慢的我能也把账给还了。你要是逼我逼得太狠了，我也没有办法，我实在还不了。我说李燕子，你什么意思呀？你是不是瞎耍无赖呀？不想给了？没有，我没有不想还。最好是这样，你要是让我们看到你在那耍心机呢，看我们怎么收拾你。别跟他那么多废话了，下个月呀按时给我备20000。好，20000。怎么有意见？赶紧凑钱去。走。还没凑。等着你。到时候就不应该把人借给你。哎，你们谁呀？我们是谁呀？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你是谁呀？我是她老公。这到底怎么回事？她欠你们多少钱呀？你是她老公？怎么，你媳妇儿找我们借的钱你不知道啊？现在连本带利有40万呢。你呀，赶快还给我们。什么？40万？有时间赶紧凑钱去，把钱还给我们。走。好你个李燕子，40万，拿这么多钱干什么去了？李燕子。妈，你怎么回来了？我怎么回来了？我要不回来我还不知道这一切呢。我问你，刚才那两个人他们是谁？你都看到了？你以为呢？啊，
你还想瞒我多久？你到底有多少事没告诉我？到底怎么回事啊？你欠了他们40万，我这每个月在外面辛苦挣的钱，原来都到别人的口袋里了。我说呢，让我上班还不够，还让我去找兼职，原来是都替你还账呀。你听我解释啊，这你有什么好解释的？我就不明白了，这我在外面工作，1个月10000多块钱，你还不够花吗？竟然还跑到外面去借钱，一下借了40万，你是不是在外面包养别的男人了？我没有，我怎么会是那样的人呢？李燕子，我是真没看出来你竟然是这种人。以前我觉得，为了这个家，我在外面尽心尽力，多付出点没什么。可是没有想到，这到头来，我所有的付出竟然都被你拿去给别人了。没有，尊宝，我。你什么你啊啊！李燕子，这日子也别过了。尊宝，别呀、啊！我就实话告诉你吧，我其实借的那些钱，都是给我爸看病了。你说什么？给你爸看病了？你骗谁呢？这你爸他什么时候生病了？生病的是我，怎么不知道？尊宝，我是我爸的亲女儿，你觉得我会拿他生病这么大的事儿开玩笑吗？前段时间。我姐给我打电话说我爸突然生病了，医生说挺严重的，需要动手术，我没有办法，手里也没有钱。那个时候我实在走投无路了，我才去借的这笔钱。什么？爸生病还要做手术？这事我怎么不知道？那是3个月前的事，那个时候你正在出差，公司有一个很重要的订单，我给你打电话我也告诉你了，那个时候你工作挺忙的，你可能给忘了吧。3个月前，对，你是给我打过一次电话，当初说你爸是生病了，不过后来你不是说好了吗？那个时候我都已经借到钱了，我觉得就没有必要让你为这件事分心了，所以我才骗你说我爸已经好了。什么？你说的都是真的？当然是真的。燕子，你说说你怎么这么糊涂啊？这家里发生这么大的事儿，你怎么不告诉我呀？不是想着你一个人本身压力就挺大的，这些事儿我能解决吗？我就没告诉你。燕子，你说说你啊，咱们都已经结婚了，这你家的事就是我的事儿。我现在总算是明白了，你为什么要让我去找兼职。这刚才呀，也是我太冲动了，错怪你了，还以为你在外面。尊宝，是我对不起你。你说你工作本来就挺累的，我为了还这些债，还让你去做兼职，让你吃了那么多苦，都是因为我家里的事儿。行了，什么你家呀，那都是咱们的事儿。现在我知道了。你放心，以后我会更加努力干活，多挣些钱，尽早把这些钱赶快给还了。好，我以后我也要出去找份工作，帮你分担一些压力。行了，那个爸呢？他还在医院呢。你说说，他这么大的事儿，我竟然也没有去看过他。这样，咱们赶快去医院去看看他。行，走吧。